中国哪个省军人最多？答案只有少数人猜得到。军人对于我们来说是一个神圣的字眼。每年到了参军入伍的世界时节，都会有很多人选择进入部队，既是实现自己的梦想，也是为了国家现代化军队建设的需要。即便知道了部队训练辛苦，我们也丝毫不会觉得这是一件不值得做的事。这些军人，他们入伍的之后往往都是刚成年，就要远离家乡，面对陌生的环境和战友，他们离开熟悉的人和的，都是为了在另一个岗位保卫自己的国家，守护更多的人。中国哪个省军人最多？答案多数人猜不到。中国每年的招兵数额都是有一定限制的，因为中国人口比较多，所以每年的招兵都是供不应求。但对于美国、韩国等人口增长比较慢的国家来说，招兵入伍并是一件很难的事情。就拿美国来说，政府对于军队的待遇和补贴还是很好的，但是美国的经济比较发达，人口比较少，所以到了招兵季节，很多人都愿意去部队。中国目前军队人数已经达到了几百万，肯定有很多人好奇，每年招兵入伍的时候，那个地方的新兵人数最多呢？大家猜答案的时候，一是会觉得人口基数大的省份可能新兵人数会比较多，二是会觉得是抗战时期的军事重地参军人数会比较多。其实答案大家可能想不到，参军人数最多的人是山东省。那么为什么是山东省呢？总结了三个原因。一是山东省的人口基数还是比较大的，在全国所有的省份中排名第二，人口基数比较大，所以在参军的时候就有很多人报名，报名的人多，最后录取的比例就比其他省市的高很多。具体到数字上我们可以做一个对比，那就是100个新兵里面至少有10个人是山东的新兵，这一个比例还是很大的。第二个原因就是跟高考有关的了。大家都知道，在高考过后有很多人都选择去参军，据猜想应该有很大一个原因是山东省的高考分数线很高，导致很多人害怕考不上理想的高中，所以选择当兵。还有一个原因，小白认为这是山东人的一种情怀。这里在战争时期作为沿海城市，经常被日军控制，所以在这种情怀的驱使下，很多人选择通过参军来保护自己的家乡。军人是一个特殊的职业，他们在祖国最需要他们的时候挺身而出，为保卫国家、保卫民族做贡献，然后在国家进入和平时期时选择继续回到部队接受训练，以防下一次危险得到。在这种时候，他们是沉默的人，不会向人抱怨自己的辛苦，也不会向人诉说自己的功勋。在更多的时候，他们是在人们背后默默奉献的人，他们是值得我们尊敬的人。他们在战争年代和和平年代所做的贡献不能被人们忘记。你们喜欢这样的文章吗？记得关注分享，想说的话就写在评论里吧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